北京时间11月6日，中国大陆多个信源爆料称，中共党报人民日报旗下杂志新闻战线总编辑胡兴跳楼身亡，当天晚上21时20分左右，微博认证为虚拟运营商发展中心研究员，名为老莫真心话爆料称，人民日报新闻战线原总编辑胡兴跳楼自杀。时间是11月6日中午1时左右，地点是人民日报报社36号楼。其在微博写道，1952年出生，愿天堂没有不开心，疑似指胡兴抑郁跳楼。也有网民当天晚上在中国大陆媒体新浪新闻旗下新浪看点栏目爆料，中共党报人民日报旗下杂志新闻战线总编辑胡兴意外离世，号称是中国最大的财经记者社区的深蓝财经通过其官方微博深蓝财经发布消息称，1952年出生的人民日报新闻战线原总编辑胡兴在报社36号楼意外离世。自称传媒圈第一新媒体的记者战网通过其官方微博记者站称，新闻战线总编辑胡兴意外离世，当天20:30，大陆媒体纵向新闻报道称，该媒体记者向人民日报社内部多位人士求证，知情人士称消息属实。知情人士还透露，胡兴生前患有抑郁症。公开资料显示，新闻战线创刊于1957年，由人民日报社主办，是中国创办最早的综合性新闻专业学术刊物，属于中国新闻学新闻事业类核心期刊，发行对象主要是中国新闻工作者、新闻通讯员、新闻研究人员、新闻传播院校师生及广大新闻爱好者，海内外公开发行。胡兴，女，硕士学历，毕业于北京大学哲学系，高级编辑职称。1990年进入人民日报理论部工作，曾任人民论坛杂志社总编辑、理论部部务委员。2008年底任人民日报社新闻战线杂志社总编辑。不知道广大观众朋友们有没有发现，凡是患有抑郁症的高级政府官员，最后都逃不出高空坠落死亡的下场。或者换句话说，凡是跳楼自杀的政府官员，都是抑郁症患者吗？还是被抑郁症了？大陆国企西安高新控股被揭发以三名不到35岁年轻神秘女高管接掌这家千亿级国企后，负有领导责任的高新区财政局长王静杰周一五日凌晨被免职，董事长李田和两名90后董事已被停职。本台获得消息，这场狸猫换太子风波源自西安官场大清洗，再查下去恐怕引发官方融资平台的更多黑幕。周一五日凌晨，西安官方再次通报，高新区财政局违反管委会国有企业管理人员任用规定，擅自变更企业法人代表及董事，经研究后免去王静杰同志西安高新区财政局局长职务。前一天，这家千亿级国企西安高新控股有限公司的董事长34岁的李田和两名90后的董事在仅仅任职52天后已被宣布停职。据本台了解，这场免职停职风波并非故事的全部。根据大陆工商登记资讯检索记者发现，李田在就任高新控股董事长时还同时兼任了另外六家政府融资平台公司的法人或者高管，其中包括涉及军工的西安军民融合园、西安航空航天投资股份有限公司等。知情人曾先生向本台透露，在此之前这些职务都由原西安高新区财政局局长严凌兼任。这场风波实际源于当地发起的一场运动，要肃清落马官员的流毒。西安高新区被省市纪委指令要清除长期在该地任职的前西安市委常委、高新区管委会主任赵红川的政治流毒，导致大批官员被撤换甚至是离职。德国西南部的巴福州是经济最为发达的地区之一，近年来该州的企业愈发频繁地成为
中国经济间谍行为的目标。作为当地支柱的汽车产业更是重灾区。巴福州内政部在回复州议会的质询时确认了这一消息。巴福州内政部在回函州议会自民党党团时指出，自2012年至今，州刑警局总共发现了八起经济间谍案件，其中至少六起不能排除中国方面参与作案的可能性。内政部指出，虽然这一数字并不是很高，但是许多企业在发现网络安全漏洞时并不一定会报案，他们担心因此而形象受损。受到网络间谍案件波及的不仅仅是当地的中型企业，一家坐落于斯图加特的汽车制造商也受到了来源不明的境外网络攻击。奔驰、保时捷的总厂都位于斯图加特近郊。这八起案件中，有六起仍然在接受巴福州警方的调查。德国联邦总检察院则对其中的四起展开了审核程序。根据州政府的说法，网络经济间谍犯罪行为每年在该州造成的潜在经济损失可达70亿欧元。德国联邦内政部宪法保护局的数据则显示，全德国每年因经济间谍行为而蒙受的直接经济损失高达500亿欧元，间接损失尚未计算在内。防范经济间谍行为时，最大的安全漏洞现在依然是人，这可以是企业内鬼，也可以是受邀参观工厂的访客。经济间谍的另一种常见形式，则是有针对性的接洽企业的某些员工，这里往往还用到社会工程学手段，即通过电子邮件、社交网络平台发送一些包含病毒的信息，一旦对方出于兴趣打开了相关信息，病毒就会植入终端设备。此外，间谍机构还会在社交媒体网站上设立假账户，从而与企业内某些敏感岗位的员工建立联系。